这回热闹了。哎，刚才这是翻四辈儿，是喽，这是传统相声里边比较有代表性的一个节目啊，没错。对，这一晚上你们各位可是花了不少钱啊！你看满地的铜子儿跟瓜子皮儿啊，都拴着绳呢，他一会儿都蹬回去。谢谢各位吧。嗯，啊，节目一场接一场，又到咱俩人了。哎，咱们又出来了，咱还等什么？给他们卖卖力气。高老板，哎，郭先生，我可有年头没跟你在一起，咱们随便说说了啊。我也很激动，我手里这叫什么您知道吧？哎呀，您给介绍介绍。这叫撒拉鸡呀、啊。哦，哎，这撒拉鸡是个舶来语。哦，这哦外语翻译过来、哎。您给翻译翻译，为什么叫外语？这个撒拉鸡啊，对，这玩意儿也是传说不一。说来听听啊。最离奇的说法就是这个虞姬自杀的时候啊，用的就是这东西。这个没编好，你再说一个吧。不是这。撒了鸡界都是这么流传的，这反正我不相信。行了，不重要啊。对对对，打板这玩意儿打的得搁了一块儿 这就算开始了是吧？因为这是长短不齐的家伙。没问题，我要跟高老师今天合作唱几句《鼠来宝》，你们听一听啊。哎，就唱几句啊，开始了啊。哎，来啊，这打的一样啊。哎，别让人笑话了。哎，来走。您等等，你拦着我干嘛啊？您刚说别让人笑话，您这干嘛的？您这看他们不笑话我啊？你这怎么都聚上了？别着急，就说明我这个道具它是一专多能的啊，什么都能干。哎，来，这就开始了。这个唱的过程当中很容易唱着唱着就忘了，那怎么办呢？哎，干这行有窍门哦。哎，这唱着唱着要忘了就。是一努嘴儿你就唱就行了啊、哦！您冲我一努嘴儿，我接您这唱。对，那么我要唱忘了呢？你冲我一努嘴儿啊！哦，再冲您努嘴儿，哎，我就接过去了啊！你说咱俩要都没词儿了呢？你让他们大伙儿努嘴儿就行了，来尽量给人唱好。您准备好了吧？来吧，就让你们看看好玩不好玩，知道吗？啊、哦，马上展示来了。别小瞧我手里这三块竹子，怎么样？已经22年了。哎呦，算得真仔细。22年，一共也没拿出来几回。那是啊，因为拿出来也不老使的。嗯、拿着我们就看见了，他们好多人憋着拿我这个。哦，来，老高，嗯，头一句就忘了，这还得看我呢。啊，嗯，来、哎，咱还干不干了？哎呀，多哏儿啊，是吧？那错不了。哎，来吧，我头句是什么来着？头一句啊，啊，头一句是什么？我哪知道？天下云游四子不周。哦，是这么。人心这个好比长江水自流，君子人交友甜如蜜，小人这个交友蜜里调油，淡淡如水人情在，蜜里调油不到头。交朋友要学桃园三结义，莫学那孙庞斗智皆冤仇。要说仇，咱们净说仇，你抬头看。从二楼这个来了那28696928油头粉面粉面油头身长袖大袖大身长又黑又胖一个大妞妞，这好，鼓掌。这个妞妞说说什么？天也愁地也愁，君也愁臣也愁，老也愁少也愁，穷也愁富也愁，山也愁水也愁，马也愁牛也愁，天愁不下那甘露雨，地愁的五谷不丰收，君愁的就怕刀兵动，臣愁的俸禄一笔勾，老愁的就怕阎王把他叫，少愁的愁来愁去愁了白头，穷愁的一分钱那都没有，富愁的逮人把他偷，山愁的樵夫把他砍，水愁的曲曲弯弯流不到头，马愁的背上的鞍颤行千里，老牛愁的鞭子抽，牛肉担在长街卖，切碎挂在大秤钩，剩下了牛皮八大鼓，一挂挂的钟鼓楼，万岁皇爷龙心喜，亲口封他定根侯。我说此话您不信，哪一年不是春打六九头，八月里泪丰收，叫了声我儿听从头，为父我今天带你上啊，怎么了？什么为父？怎么儿又出来了？你看你这个耳朵有问题。怎么呢？我说叫了声我的盆儿听从头，那也不是我呀。啊，这怎么回事？我说我其实是尊敬你。怎么尊敬？我说是叫了声 Miss 的高听从头。我是得掏耳朵去了。叫了声 Miss 的高听从头。哦，有这词。哎，竹板一打，掷下了地，撒拉鸡一敲赛王侯。哦，这不种麦的吃白面，不种芝麻吃香油。不种棉花穿粗布，不种高粱把酒席愁，南京收了南京走，这个北京收了北京游，四大京城
烧了荒汉，那个黄河两岸渡春秋。嗯，哎，我老高啊，您说，那我可要考你了啊！什么事儿啊？什么上山直扭扭，什么下山乱点头，什么有头无有尾，什么有尾无有头，什么有腿家中坐，什么没腿有九州，赵州桥什么人修，雨是栏杆什么人游，张果老骑驴桥上走，谁那个骑个大道上两桥？该你了，他把答案告诉我了，这好办了啊！小车子上山吱扭扭，又坏了。金鸡下山乱点头，蛤蟆有头无有尾，这个蝎子有尾无有头，板凳有腿家中坐，粮船无腿有九州，他会、啊。赵州桥啊，鲁班修啊，玉石的栏杆胜人流。张过老骑驴桥上走，柴王爷推车压道沟，周仓举刀桥头站，关公勒马看春秋。哎，没难住你 啊！当然了，哎，这个能力太大了，是不是？听我的，来来说，这个洞宾老祖下江南。来在了老高药铺前，叫老高、哦、内掌柜的在不在呀？叫他出来盘一盘。这不像话，怎么了？叫内掌柜的干嘛？叫你媳妇出来们聊一会儿啊、嗯、没听说过。哎，我问他你们家的药名全不全、哎、这可以。我头一样嗯问问什么叫家不散。家不散，家不散。二一味药、嗯、我要你的负心宽。哦，这个三一味我要你的黄连苦。四一味要你苦黄连。五一味要你男生子。六一味要你生子男。七一味要你甜如蜜。八一味要你比蜜甜。洞宾老祖闪一闪、嗯、您拿我这个买卖耍笑玩。哦，兄弟何美啊，家不散。对，嗯，子孝孙贤比蜜甜。你看看 啊说的有滋味。小寡妇没人男生子、啊、这个光棍无妻生子男，这是老话。哎，小孩没娘啊比黄连苦。对，嗯，老来丧子就苦黄连啊，没难夫妻和美甜如蜜呀、啊、无病无灾这个比蜜甜呐、啊、双扇门单扇开呀、啊、我出个题目你来猜。好，说混沌出分多少年，什么人水啊什么人天，什么人没有天模样啊，倒有什么一样般，这些个问题自己猜，猜完之后给我说周词。混沌出分不几年，天连着水来水连天，天也不像天模样，这个锯齿獠牙一样般，我佛如来奥妙广，三口清气霸天门，西北前天辣一空，女娲娘娘口练神石往上粘，南方就用石头垒，这个北方就用冰雪填，要刮南风天气热，这个要刮北风天气寒，南方热北风寒，这个不冷不热属中原，人人都说中原好，君子无钱出处难呗。竹板打乐滔滔，彩虹万丈比楼高，你有来言我有去语，腮帮子咧到了后脑勺，说这个高高山上一根毛，老爷没事逗仙毫，高高山上一根棍儿，那个老爷没事逗秦桧，高高山上一根蒿，老爷没事逗曹操，太阳出来万丈高，太阳出来万丈高啊，周仓扛着一口刀，要问这个周仓扛刀去何处、啊、哎，华容道上挡尖槽，一挡尖槽八十三万，这个二挡尖槽没挡着，三请关公没下马，青龙刀刀尖斜挑大红袍，叫老高哎，咱俩人拆唱数来宝，您把那讹了金德往外掏吧。哎，我自个儿唱了来啊来。哎呦，这就好办了啊。这个数来宝这个最难唱，我唱的是这个正月里啊，正月正有姐妹二人去逛灯，大姑娘名叫粉红女，二姑娘名叫女粉红，这个粉红女身穿着一件粉红袄，这个女粉红她身穿着一件袄粉红，这个粉红女怀抱着一瓶粉红酒，这个女粉红她怀抱一瓶酒粉红，粉红女女粉红，今儿两个来到了无人处，这个推杯换盏饮流灵，女粉红喝了粉红女的粉红酒，粉红女饮了女粉红的酒粉红，粉红女喝了个酩酊醉，女粉红喝了个醉酩酊，女粉红见着粉红女就打，粉红女揪着女粉红就拧，女粉红撕了粉红女的粉红袄，粉红女扯了女粉红那个袄粉红，姐儿俩打罢停了手，这个自己买线自己缝，粉红女买了一条粉红线，女粉红买了这么一条线粉红，这个粉红女反缝缝缝粉红袄，这个女粉红她缝反缝缝袄粉红，出
出前门奔正南，有一个面铺面门面冲南，这个面铺挂着个蓝布棉门帘，我摘了蓝布棉门帘，我瞧了瞧啊，这个面铺面门面冲南，我挂着蓝布棉门帘，我瞧了瞧啊，这个面铺面门还是面冲南，闲来没事儿。出趟城西呀，苏马郎林呐，数高低，这个一二三呐，三二一，一二三四五六七七六五四三二一六五四三二一呀，五四三二一呀，四三二一三二一二一一，那个一个一，我数了半天，一棵树，一棵树长着七个枝儿，一个枝儿接着银呀果的，接着是金的陈的橘的柿子李的李的李的李，这就是绕口令啊，一个小。我们祝大家福如东海，寿比天齐。